蛮无聊的鸡腿肉。我觉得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米塔。那今天影片的主题就是要做 Seven 的微波食品试吃。那我们买了11包的微波食品，现在就开始试吃喽。刚刚好像忘了介绍，就是我们今天有个特别嘉宾，因为我怕我自己一个人会吃不完，所以就找了一个很会吃的来帮我吃。那我们现在要开始试吃喽。第一个就是这个蒜味香酥鸡。就很像咸酥鸡，然后还蛮好吃的。但是很像买回来放很久的盐酥鸡。之前我跟我妈吃的时候，她也说就是微波食品味道很重，但我觉得蛮好吃的啊。它的皮会比较软，不像咸酥鸡炸的那么干。再来是这个很像的辣味炸鸡球。很像肯德基的鸡米花，但我比较喜欢刚刚那个蒜味香酥鸡。接下来是黄金厚切薯条，一点都不厚切啊。就是很无聊的薯条。之前我很喜欢吃摩斯汉堡的这种薯条，可是后来就没有了。那个我觉得比较好吃。这个酷辣鸡腿，就是一只鸡腿，这样。酷辣，酷辣。蛮好吃的。我还好，没什么兴趣。就是我平常很少吃辣，所以我所说的好辣都不太准。好，再来是2个锅贴，一个是招牌锅贴，一个是韩式泡菜锅贴。错，韩式辣味锅贴。这个是招牌锅贴，原味的。韩式辣味锅贴。锅贴好吃哎，我的锅贴里面还有汁。但是我觉得这种锅贴皮就是有一点皮就很像水饺，皮很像水饺，可是里面有汁，肉也不会很腥。皮太厚了一点。它招牌锅贴。它就没办法像锅贴这样底下煎的焦焦的，就是软软的。招牌锅贴的皮薄很多。对啊，你试试看。难怪我刚刚就觉得招牌锅贴皮很厚吗？还好啊。韩式锅贴，韩式锅贴皮超厚的，这不行，厚到还有一点硬，也没有汁。招牌锅贴比较好吃。韩式风味炸鸡，我不太喜欢吃韩式炸鸡，我不喜欢湿湿的炸鸡。长这样，就是湿啊，有点甜甜的，很像糖醋排骨。它上面有芝麻，蛮香的。虽我然你不喜不喜欢啊欢吃。就是湿湿甜甜的，这不是我心中的炸鸡。接下来是 BBQ 烤鸡翅跟纽奥良风味鸡翅，我超喜欢吃这个纽奥良风味鸡翅的，它里面就是会有鸡翅跟小鸡腿，然后我记得它好像不是固定，就是有些是2根鸡翅配1个鸡腿，有些是2个鸡腿配1个鸡翅。这个是 BBQ， 这个是原味。错，是纽奥良。BBQ 很像不辣的纽奥良，因为我吃过纽奥良。纽奥良鸡翅蛮嫩的。我超爱纽奥良。
但是我觉得它味道还好。好吃，但是也是蛮无聊的。那个外皮比较酥脆。没有，没有吗？没会，比较软软的。有点腥。我觉得很好吃哎。肯定是好丑哦。嗯，你的牛要凉。barbecue 很无聊。牛肉凉有时候会觉得有点油，它外面很多油脂。然后它会有点辣。哎，为什么今天牛肉凉好腥哦？对不对？嗯，变了啦，牛肉凉变了，它肉真的有点腥，难吃哈。味道没那么好吃哎。它之前很好吃，鸡腿肉。鸡腿肉串烧，香江，真的是串烧哎，没有买过。就很无聊，肉质还可以，可是味道就是说不上的，我觉得有点怪。它跟其他东西味道太相近了。对啊。没什么特别的。就是有一个酱味，现在有点腻。最后一个，它原本是一包的青酱蛤蜊意大利面。这个意大利面呢，我之前都是看别人推荐，就长这样。我也吃过很多次，它面蛮好吃的，可是我很讨厌它的蛤蜊，它的蛤蜊我都不会吃，它蛤蜊就是感觉很不新鲜。虽然微波食品本来就不新鲜，可是它就是吃起来也很没有海鲜的感觉，然后就觉得不新鲜，所以我吃这个的话，我就不会吃它的蛤蜊。来，它的蛤蜊就是这样，谁想吃啊？面就是还不错吃，就是如果你想吃微波食品的时候，我买这个包的时候，我有时候就是会买一包这个面，配一个酸味香酥鸡之类，或者再配一个牛肉凉烤翅，因为有时候都会有3包有打折的那种活动。今天有吗？今天有。太好了。其实我们从早上起床到现在都还没吃东西，所以这些就是我们的午餐啦。好了，11包我们都吃完了。那今天 Seven 的微波食品试吃就到这边喽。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我忘了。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可以订阅我。喜欢这支影片，欢迎帮我按个 like， 然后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哦，谢谢，拜拜。吃东西不要发出声。很像肯德基的鸡米花。你喝东西也不发出声音，关你什么事？